兄弟们，刚刚收了一台网红车呀，奇越的方盒子 iCar03。收车的时候呢，车主呢不愿意上镜，所以呢收的视频咱们拍呀。现在收完了呢，咱们再聊聊这台车啊。首先声明一下，本人作为2任奇越车主啊，一台 A3，一台艾瑞泽7，对奇越车呢是有感情的。以下言论呢带有主观的个人色彩，如有不同意见呢，你也可以买2台和我掰扯掰扯。这是台24年6月份上牌的4驱长续航版本，开了1万公里，原版原漆。车主开了半年就要把它抛弃掉，肯定这台车这样那样的，让车主不能够接受的问题啊。至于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放在视频后面再说啊。首先呢，我们先说说它的优点啊，10万块钱的起售价，奇越给你搞个全铝车身，这一点是不是非常之良心了？再一个呢，就是外观了。我看到这台车的外观的时候呢，心里明白啊，奇越呢终于开窍了。不知道从哪里挖来的设计师啊，这个方盒子的外观是不是很适合年轻人的胃口啊？包括这个车标啊，都带呼吸灯，4个轮眉上面也有呼吸灯，虽然说没什么卵用，但是晚上开出去漂亮啊。还有一个灯，估计兄弟们呢都没想到啊，这个化妆镜上面的这一圈灯啊，很多车减配到灯都不给你，这台车上面的化妆灯比我老婆的化妆镜上面的灯还好看。不光主驾有，副驾也给你安排上了，还有这个钻石切割造型的玩意啊，大家不要以为这是换挡了，这是一个驾驶模式选择，里面呢也有一圈灯啊，晚上看上去蹦灵蹦灵的，真好看啊！我发现奇越造这台车啊，不是给男生去越野的，是给女生欣赏的。后面这个小书包好看吧？但里面装的不是备胎呀，它是一个储物格，尾门啊，不是电动的吧？它的电吸这些东西呢，可能也就是你们外行呢看看热闹啊，还有我们内行能让你看到的门道啊。我们一般收二手车的时候啊，会把这个胶条给掰开。大部分的车型呢，掰开之后呢，它这里面这一圈它是焊点啊，但是奇越的它用的是铆加焊的一个工艺方式啊，里面都有这种铆点啊，这种工艺呢是大大增加了车身的强度和刚度啊。其中4个车门啊，包括后门的门板上面呢，都有这种紧急的拉锁啊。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拉不开车门跑不出去了。这个设计非常的人性。聊了这么多的优点呢，我们再聊聊它的缺点啊。首先说的2个缺点呢，是车主描述啊，不是我个人观点的，因为我还没有开过它。第一个，电耗过高，车主自嘲啊，说它是电动纳智捷，这么小的一个车，还给你整个4驱啊。正常情况下4驱它就比2驱的电耗就要高点啊。65度的电池，471公里的标称续航啊，实际上啊能跑个200大几十公里已经很不错了。现在这个天气啊，就是5折多6折的样子。第二点呢，就是风噪太大了。当然了，这么一个方盒子造型的车跑起高速来啊，噪音大是可以理解的。奇越呢也贴心的给你弄了一个双层夹胶玻璃，但是这个玻璃的厚度啊，还不如单层的厚。以上呢是车主给我描述的，但是呢，经过我刚才深入了研究一会儿，发现问题了，不止这2点。我们是二手车的，肯定要打开里面看看有没有事故的。但是这一看呢，哎呀，有点辣眼睛了。来看看这里面的焊点吧，有没有懂行的兄弟啊，跟我说一下。这到底是机器焊的还是学徒给焊的？并且它这2边的焊点呢都不一致，这边很匀称嘛，这中间像是补的焊啊，还有这个地方啊，摸一下都容易割破手。哎，有的人会抬杠啊，你没事摸这你干嘛了，对不对？行，我再给你看看这边了，这边它打磨了，它不扎手，为什么这边打磨，它那边不打磨了？这是什么逻辑啊？我看了这些焊点呢，不知道的呢，还以为是个事故修复车的，连外面修车师傅焊的都比他强啊！什么？还在抬杠？所有的车都一样？我给你看个车啊，这种满大街跑的电的士便宜货吧？看看这里面有这么多焊点吗？你别说是奇越焊起来看上去结实，人家其实也有焊点的，焊完了之后再打个胶，根本看不出来，不像这台iCar3呢。一打开，整个一个事故修复现场。再一个呢，车漆的颜色也很好玩。大部分的车外面是什么颜色，里面逼住呢就是什么颜色啊。但这台车外面是银色，里面是黑色。然后呢，我看了官方的宣传图片啊，不管你外面是啥色，里面的逼柱啊，全都是给你整个黑色。奇伟，你这是在省成本吗？反正我的车架啊，全部都搞黑的。你要选色了，可以啊，就把门壳给你装上去，完活。知道了呢，是这个设计。不知道的呢，还以为你改色了呢。还有后轮眉这里啊，手指都可以插进去啊，没有碰撞，没有事故啊，怎么会裂这么大个缝呢？它就是这么一个设计的，原来就是这么一个玩意儿。你长点心吗？
把它对齐不行吗？这一看上去做工有多差呀，一个缝你都对不起，还是故意留的。刚才不是吹了它的电信门吗？再给大家表演一下。我家80年代的木门都没这么响。这玩意有用吗？也真的是图个好看，做不了人，挂在外面啪撞了啊，换一个不便宜嘛，并且啊，好几次才能关上。充电口我也给你吐槽一下，就这10来万的小车，你还搞个电动的？就给1根绳，你弄2根绳不行吗？你说他节约成本吗？他给你搞个电动的。你说他省钱吗？他给你搞1根绳，万一你充电的时候啊，有人手痒给你拔了，又得花钱去配一个吧。4驱的车总扭矩385，提速6秒左右。快吧，但是它的极速只有150。哎，又有兄弟们抬杠了啊！高速限速才120呢，150还不够吗？我不管它是官方给它设定的限速呢，还是它的电机只能达到这么高的转速，你想想看，所有我们了解到的，是不是极速越高，车越好，越贵？高速上面啊，有时候呢就是那么一脚油门的事啊，150公里的极速实在是不应该。我可以用不上，但不能够没有啊。说完车外面，再说车里面啊，都快14万的电动车了啊，你副驾给我搞个手动，low 不 low 啊？ 副驾是谁做的？老婆大人呢、他有一言否定权的。你给他搞个手动，你还让不让我买了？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呢，14万的车给我配2个安全气囊，侧气帘都没有啊，6个气帘还得往上面加个配置才有，这是最基本的安全配置啊！你这个营销是咋做的？臣妾做不到啊！奇越呢，毕竟是一家传统车厂啊，对于车机的设计呢，我没有抱很大希望。但是呢，万万没想到啊，他给你整了一个120G 的大内存呐，这么大个内存，它不能装软件，有个毛用啊！它把所有的这些什么音乐呀、视频网站啊，集中在微信小程序里面啊，它也不能够增加，也不能够删除，长按没用。还有这个雨刮触控啊，没有一个实体的，这是经常用的功能了，你用个实体键行吗？还有这个方向盘调节啊，只能够上下，拉不出来。说了这么多，兄弟们是不是觉得我是奇越的黑粉呐、咱也不是车评人，收点钱呢，在这里满嘴跑火车，咱什么身份呢？车商。我也希望我们收到的车完美无瑕，快进快出。在这里说一堆缺点，以后还有人会要吗？作为一个2任奇越车的车主来说啊，我所表达的观念呢，主要还是怒其不争呐。作为一个80后啊，我们也是看着奇越车一步一步走过来的，走到现在呢，也确实不容易。从最早的风云、QQ、艾瑞泽，再到现在的星途，车现在做的确确实实越来越漂亮了啊！不管是从内饰啊、外观啊、用料啊各个方面没话说。但是呢，从这些细节方面，特别是这些做工啊，连最重要的安全气囊你都只敢给2个，还有这些什么配置啊，该有的没有，而不该有的呢，它也没有。长点心吧，奇瑞！不了解市场真正的需求，不了解车主们真正的想法的时候啊，方盒子 iCar 估计啊，过不了几年又会成为绝版了。